两个同时往前推，挖机往前走，两个同时往后拉，挖机往后倒车，右边的往前，左拐弯，左边的往前，右拐弯，左手往前推，伸小臂，左手往后拉，收小臂，左手往左，左转圈，左手往右，右转圈，右手往前推，下压大臂，右手往后拉，抬大臂，右手往左，收铲斗，右手往右，外放铲斗。